我读书，我快乐手抄报。我们可以先写上我们今天的标题：我读书，我快乐。然后我们来画上我们今天的文本框。我们来画上一些文具、工具，作为装饰。画上文本线条，像这样，我们来涂上颜色，选择黄色和绿色涂上文字的颜色。然后涂上大红色作为装饰，我们选择蓝色画上文本框的颜色，最后我们用彩色笔画上文本条的颜色。像这样，我读书我快乐手抄报就已经完成了。